齿轮能咬合转动不就行了？那为什么顶级工程师非要花几倍的造价去造这种看起来像拼错了的人字齿轮呢？咱们平时最常见的齿轮叫直齿轮，转得慢还行，可转速一旦加快，问题就来了。两排平行的牙齿狠狠撞在一起，这就跟两个人每走一步都结结实实的击一次掌一样。机器稍微大点，噪音和震动也是水涨船高。为了降噪，天才工程师们把齿轮稍微拧了一下，变成了斜齿轮。你看，这就好像剪刀剪布，一点一点平滑过渡，确实安静了。但是按下葫芦浮起瓢，齿轮是斜的，转起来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恐怖的侧向推力。这就好比你在冰面上用力推门，门没开，你自己倒先滑出去了。机器越大，这个力就越强，轴承承受的压力就越大。怎么解决？那干脆把两个方向相反的斜齿轮直接焊死在一起，左边产生的向右的力和右边产生的向左的力刚好完美抵消，这就叫用魔法打败魔法。它既有斜齿轮那种丝滑静音的体验，又完全不给轴承增加任何侧向负担。这就是机械界的终极艺术——人字齿轮。